执着是修行之路最大的障碍，哪怕是对光明与黑暗的执着。我之所以输给夫子，就在于此。你每天就这么站在船头，看着浪花翻卷，难道不腻吗？此时观主闻听此言，真想一脚把这个憨憨踹下海。由于观主内心一直在酝酿一个更大的计划，所以才会指引龙庆道之守关重新开始修行，观看天书，学习功法。而且又在机缘巧合之下，龙庆遇到了之守关后山上一代越过五境的大修行者，一个只有半截身体的老头。龙庆又在半截老头怂恿之下，不惜一切代价炼制道门灵药通天丸，想从而能破境变强，甚至不惜使用观主为他重铸本命的桃花作为药引。不料费尽心机，付出极大的代价，通天丸在丹炉之中稍纵即逝，急功近利的龙庆梦想再次化为泡影。之后又强行修炼天书上邪恶的灰眼功法，每次都是因为修为太低，反而遭到天书反噬无法进展，所以他只有把所有的希望都寄托在了半截老头身上。其实半截老头本就没安好心，就是在故意恶化龙庆内心的仇恨与执念，就是让他在新的希望中不断的在失望，逼着他做出一些想而又不敢逾越的事，就是为了让龙庆帮他完成毁灭书院的计划。原来这个老头就是当年配合连生杀死柯浩然之妻之后被柯浩然腰斩的人，如今他已经变成一个半截废物，所以他的希望也放在正好与书院有仇的龙庆身上。问你，在你心里的最大的欲望是什么？我要让昊天的光辉普照世界。说，我要战胜凝结。说，我要毁灭书院，毁灭大祸。你不就是差一口气了吗？我会把我的一半能力注入到你的体内，就能成全你。听我，毁灭书院。当半截老头看到此时的龙庆已经达到了自己的预期之时，这才假装好人奉献自己一半修为给他。而龙庆终究执念太深，内心早已成魔，伴随着老头的修为不断输入他的体内，一直挫败不堪的龙庆突然转变成一个贪婪的恶魔，享受着自己在迅速的变强，内心深处的贪婪也已不再掩饰。很快老头的修为就已经输给他过半，老头还想留下一半修为苟延残喘，怎知这时的龙庆已经贪婪到了无法遏制，怎肯让老头收手。老头情急之下当即将龙庆推开，岂料这时的龙庆有了强大的修为加持，他在天书学习的灰眼功法骤然爆发，欺身向前一把将半截老头提起，将他仅剩下维持活命的功力吸尽榨干，半截老头终究是落得一个害人终害己的下场。就是这样，龙庆在之守关种种洗礼下，索性放下自己所谓的光明信仰，开始迈出走向黑暗的一步，终于鼓起勇气取走了那颗他梦寐以求的通天丸，顺手也把能修复修为的坐地丹也带上，就连记载功法的天书也是一并打包带走。然而正当准备逃走时，被关中一尘道长追上，眼看一尘要抢走通天丸，情急之下他索性一口将药丸吞下，瞬间一股强大的神辉充斥着他的全身，紧接着龙庆的境界不断的向上攀升，而如今的一尘也是无法奈何龙庆，眼看着龙庆行完最后的光明之旅，突然一个瞬息飘然离开。不用去追，让他去吧，若他没有死，或许他就是道门寻求千年要找的那个人。其实龙庆所做的一切观主早已在暗中看在眼里，殊不知这正是观主的计划刚刚开始。江夜第一季小编已经为看官老爷们解读完毕，喜欢看我解说的老爷们请留下关注，江夜第二季即将奉上更多的精彩。